们小白，你们先回家吧。谢谢柯老，再见。再见，可乐。哎呦，疼！看见了，今天贾星星肚子不舒服，不能完成值日，你就替他完成这值日吧。啊！这有什么好犹豫的？那柯老师，可乐要是不愿意，哎呀，不用强求。哎呀，我可以坚持的。哎呦，你看看人家肚子这么不舒服了，希望完成这个值日，你怎么就不愿意帮助别人呢？为什么说不愿意呀？愿意是这个表情吗？这个表情总可以了吧？很好，服从命令，听指挥，好好干啊！哎呦，服从命令，听指挥，好好干啊！哎，对，明天我把火车侠大结局告诉你啊！再见。笑不知道，快来看！人类喜欢偶像组合，小精灵也有组合，叫呼噜三人组。呼噜组合，耶！每个组合里面都要有个队长。组合队长。可是不知道什么是队长。队长呢，就是每个组合里面的指挥家。以后笑一笑和不知道都要听哎呀呀的，哎呀呀就是队长，哎呀呀真棒！耶，听起来不错，不知道是队长了。那可不行，哎呀呀才是队长。好吧，哎呀呀和不知道都是队长啦。不可以，一个组合里面只有一个队长。笑一笑说，哎呀呀是队长，还是不知道是队长？笑一笑当然说，哎呀呀是队长。应该是不知道是队长。哎呀呀是队长，不知道是队长。哎呀呀是队长，不知道是队长。哎呀呀！哎呀！伟大的国王啊！知道。哎呀呀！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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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知道。不知道。不知道。哎呀呀！妈妈，我回来了。回来啦！啊，可乐，不是跟你说过很多次了吗？回家第一件事情。好的，妈妈。可乐，细菌，我们从外面回来会带很多的细菌回家，如果不注意勤洗手。好的，妈妈。姑姑，我回来了。回来啦，一会儿准备吃饭啊。好嘞。这明明是我先要看的。哎呦，可惜是我先打开的，所以你就靠边吧。哈哈。你们两个作业都写完了吗？写完了，今天作业特别的少，所以我专门在学校写完作业才赶回家看球赛的。妈妈，今天是火车侠的大结局，你就让我看完了吧。可乐，是动画片重要还是学习重要啊？妈妈小的时候，妈妈，我写作业还不行吗？哎，服从命令，听指挥，这才是好孩子。还踩我！哎，可乐同学，等一下。干嘛？能不能把哥哥的书包也带回到咱们的卧室呢？服从命令，听指挥才是好孩子哟。真乖，好孩子。哈哈哈。笑笑为什么也这么不开心？哎呀呀和不知道争着做小精灵的队长，说什么做队长可以指挥别人做事情，真不知道指挥别人有什么好玩的。唉，现在的人就爱指挥别人。唉，
那可乐想尝试一下指挥别人的感觉吗？当然想，可我只有被指挥的份儿。如果可乐愿意的话，笑一笑倒是可以帮忙，只要可乐把这个借给笑一笑用一用。哎呀！哎呀！嘿！亲爱的弟弟，请尽情看你爱看的动画片吧。不错，表现不错啊。可乐，你怎么能又看上这动画片？哎呀，可乐，你好好看动画片吧啊！想看多久就看多久。好的，妈妈。亲爱的弟弟，这是我偷偷背着你藏的零食，想吃多少就吃多少吧，这个最好吃。表现不错。好。昨天火车侠救出阿妙那一刻实在太帅了。是啊，帅！哎，你们还记得当时星际二人组那表情吗？实在太搞笑了。小白哥哥，昨天到底发生什么了？我写完作业的时候，阿妙已经被救出来了。哎呀，火车侠的分身术太精彩了，那俩坏蛋都看傻了啊！可乐，怎么连你都看了？来，同学们都坐好了。这节课我们随堂测验。什么啊？把书本都放抽屉里。来，传下卷子。要是火车侠能拯救我们就好了。往前传一下啊。车侠来不了，但是让我来拯救大家吧。别做梦啊！快准备好试吧。你觉得火车侠好不好看？可乐，快坐下呀！火车侠？可乐，你完蛋了！火车侠是最好看的。什么啊？我们每天都应该看火车侠。真的？老师，我们还要不要考试啊？考试？我们为什么要把时间浪费在考试上？我们应该把这个宝贵的时间都放在好好的讨论火车侠。可是那这些卷子怎么办啊？卷子都拿去折纸飞机去吧。怎么这么安静？不知道。哎呀！哎呀呀才是队长，以后小精灵要听呀呀的。不知道也要当队长，小精灵们也要听不知道的。哎呀呀是队长，不知道是队长。不知道。黑鸭决定以后都要听笑一笑的。不知道也觉得笑一笑才是当队长的最佳人选。笑一笑，喝水。笑一笑，吃东西。来，快吃。妈，我吃不动啊。哎呀，多吃一点儿，橘子补充维生素 C 啊。
妈妈，我饿了。吃橘子，吃橘子。妈妈，我想吃饭。吃橘子啊。嘿。哎，哥，你怎么连这些都写了？这是我们下学期才要学的呢。啊，你连作文都写了？还什么孔子儒学分析？这都是什么呀？嘿，真是一团糟。嘿，哎呀，可乐，有什么事儿啊？妈妈，我想吃饭。好的，妈妈现在就去做饭。嘿，可乐，你有什么吩咐吗？你就多吃点橘子，补充维 C。好的。哎，你慢点，你慢点。哎，指挥别人怎么就这么难啊？笑一笑的梦多多枕头需要更多的棉。是队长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救命啊！停！好伟大的国王，太可怕了！柯老师，你怎么能让同学们用数学卷子折纸飞机呢？这影响太坏了。对不起。啊，对不起就行了，咱们得好好找找解决办法。是，我也不知道最近怎么了，我觉得身体变得有点不受自己控制了。当老师的怎么能没有自控能力呢？你最好好好想想，如果再这样下去，你这个老师就不要再当了。让开！快都让开，给我腾个道！哎呀，谁？哥！哎呀，小屁孩，你不知道这几天我一直闹肚子，而且还满嘴的橘子味儿，还不说了，不多说了。哎呦！你们说怎么都乱了呀？哦，伟大的国王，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！可乐，这 iPad 怎么了？这是我的。怎么，可乐不想指挥别人了？不想了，学校都被我指挥乱套了。唉，看来这指挥别人确实不是件容易的事儿。笑笑也觉得，自从用了指挥神器，树屋都不热闹了，连哎呀呀和不知道的声音都听不见了，还是挺让人怀念的。我还是小孩，还是让大人指挥我吧。可乐想明白了，服从命令听指挥还是挺好的。笑一笑，你把它修好吧。等一等，笑一笑先去把不知道和哎呀呀恢复。呼噜呼噜呼噜。可乐，来帮妈妈洗碗。好，妈妈，我来了。
可乐，起立，看看你做的数学作业，错题连篇不说，把下学期的都给胡写上了。对不起，柯老师，下次我就重写。大家快看看，哎呀，可乐同学这次认错的态度多好啊！大家都要好好向他学习，知道吗？可乐，既然是这样，柯老师这次就不批评你了啊，就看你下次的表现了，知道吗？但是，语文作业写的作文，老师，我回去重写。重写干什么呀？语文老师还要把你的作文推选到区域的演讲比赛上啊！哈哈，特地让我向你转告一下，让你回家好好准备，知道吗？啊，对，同学们，可乐同学这次写的这个作文呐，已经有高中生的水平了，大家一定要好好向他学习啊！哎呀，柯老师，演讲比赛就不用了吧？可乐，你是不是没有信心呢？同学们，我们给可乐鼓励鼓励，好不好？这么长，这可怎么背呀？是队长 ，AI 这么漂亮，当然是队长。不知道，虽然不知道为什么要当队长，但是不知道就是队长。AI 去找笑一笑，笑一笑一定会说 AI 是队长。哼，笑一笑一定会支持不知道的，因为笑一笑是最公平的。哎呀，怎么这么乱？不知道，赶快把这些棉花收进去。哦。哎呀呀，不是队长，不知道，不听哎呀呀的。哼。哎呀呀，桌子也这么脏，不知道，去拿桶水。哦。不知道是队长，不知道不听哎呀呀的。哼。哎呀呀是队长。不知道队长现在命令哎呀呀把棉花收起来。哎呀呀是队长。不知道是队长，不知道。哎呀呀，美梦好处多，千年的秘不能说，闭起眼睛唱起歌，呼噜叮铃真快乐，呼噜呼噜呼噜呼。今天的美梦好处多，千年的秘密不能说，闭起眼睛唱起歌，呼噜叮铃真快乐。伟大的国王，看来笑一笑比较适合当一名音乐指挥家。都让他给我等着到！谁？哥！哎呀，小屁孩，你不知道这几天我一直闹肚子，而且满嘴橘子味，还有……不说了。丫丫决定，天分只是努力不够呢，要不我周末，对不起，业余时间